继续我们带您聚焦香港，香港的反送中社会运动持续了两个半月，在法国举行的工业化七国集团峰会呢，对此也表达了关切，并且强调关于香港主权移交的中英联合声明仍然具有效力。那么对此北京方面做出什么样的反应呢？我们下面通过连线请美国之音驻北京记者叶斌来为您报道有关情况。叶斌你好。你好，宇文。是，我们知道包括美国总统特朗普在内，七国集团的领导人他们对于当前的香港局势还有超过百万港人所参与的大规模示威抗议都表达了关注。那么刚刚结束的 G7 峰会呢，也发表了声明，重申中国和英国在1984年所签订的联合声明的存在和重要性。那么今天北京方面对此是怎么样回应的呢？在法国举行的七国集团峰会已经结束了，峰会通过的声明呢，对香港局势表达关注。声明提出，七国集团重申1984年中英联合声明的存在以及重要性，呼吁各方避免暴力，支持一个稳定和繁荣的香港，支持一国两制的框架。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今天下午的例行记者会上对上述这份声明作出回应时称，这是干涉中国内政。耿爽表示，中方对七国集团峰会领导人声明对香港事务说三道四、指手画脚，表示强烈不满和坚决反对。下面我们一起来听。我们自己的事情我们会处理好，请七国集团成员不要再居心叵测，多管闲事儿，图谋不轨。至于中英联合声明，我要再次强调，联合声明的终极目的和核心内容是确定中国收回香港，对香港恢复行使主权。随着香港回归祖国，中国政府依照宪法和基本法对香港实行管制。根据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任何国家和组织无权假借中英联合声明干涉香港事务。另外，美国总统特朗普之前在 G7 峰会上提到，美中贸易团队在周末进行过两次通话，中方在通话中提出回到谈判桌。昨天耿爽对此回应说，没有听说通话这种情况。今天呢，耿爽再次被问到这个问题，他仍然回答没有听说过通话这种情况。中国副总理刘鹤星期一说，中国愿意通过冷静谈判方式来解决中美双方的贸易纷争，并称中国反对贸易战升级。宇文。